现在啊，物价都飞涨。其实一个跑步机坏了以后呢，是很多的麻烦的事儿，因为这东西又重又沉，现在从地下室得把它搬出来，然后呢还得要去买新的，给它搬到地下室。那么这个时候，你看我只是找到问题，花了100多块钱，那么就换了一个电路板呢，那么这个跑步机啊又可以重新的工作。朋友们大家好，今天的视频啊，来跟大家讲一讲这个跑步机。在家里面的这一机器呢，好像知道有人呢在给他们收拾这些烂摊子，所以呢我们家的跑步机啊就在这儿摆烂。这个型号呢是非常通用的一个型号，叫 Tempo 啊 632T。 这个型号呢也有蛮长时间的了。我们现在启动啊，启动完了以后啊，它响了一会儿，然后呢下面啊什么反应都没有，可以看到呢就出现 Error 1。 这个 Error 1呢是个比较麻烦的问题，下面呢我们就来逐步的诊断一下。那么首先呢，要诊断之前呢，肯定是要把这个盖子啊打开。那么这个盖子呢就在这儿底下，这有4颗螺钉，1颗、2颗、3颗、4颗。我呢已经呢把它们打开了。打开完了以后呢，就露出了里面的这个电路。这个时候呢，我首先呢把这个电源给拔了。好了，映入眼帘的这个部分呢，这个就是我们的跑步马达。那么通过这个飞轮带动这个皮带啊，那么把这个跑步的皮带呢带动，而这个部分呢则是它的这个上升和下降。所有的这个2个电机最后呢全部都接到这块电路板。那么首先需要检查确诊的呢是这个所有的这个马达呀，它边上都有这个 speed sensor。那么这个飞轮上在这儿，那么在这个升降的这个部分呢在这儿，那么他们是检测他们这个 speed 的。根据手册呢，有可能是这个 speed sensor 啊搞脏了，那么他认为这个 speed 不对。好的，那么我刚才呢已经拿这个刷子啊把这个部分呢仔细的刷过了，那么仍然是出现这个 error 1 code。 那么下面的问题啊就会比较麻烦一些。我们首先呢就要看看这个马达啊是不是好的。那么这个马达呢，这有电刷的盖，我们可以把这个电刷的盖啊打开，露出来这两边的电刷。这个时候啊，我们来用万用电表。我们现在把这个万用电表呢打到这个电阻档，我们简单的来对这个电机啊进行一下测试。这个时候可以看见呢，电阻啊 1.5 欧姆。那么像这样大功率的马达呢，这么粗的这个电圈呢，那么显然这个值呢是正确的，所以这个电机呢肯定是完好的。那么如果电机是完好的，剩下的呢那一定是这个控制电路板。我们把这个控制电路板呢上面这个2个螺钉打开看一看。2个螺钉卸下来了以后，这个电路板呢就展现在大家面前。这块电源板呢，那么有这个部分呢是驱动我们的那个跑步马达，这个7个线呢是驱动我们这个螺旋马达，而这几根线呢，这根线呢是接到我们的面板控制。我们经过仔细的观察呢，它这个板子啊，所有的东西都封装在这个铝合金的这个底座上面。可以看到这些场效应管啊，这些3极管呢，那么都是被这些导热材料呢严格的封装在这个上面。因为这个上面这个直线电机这个电流啊，大家可以看到可以到19安培，所以呢这个电流的驱动呢还是非常大的。那么这些需要一些非常强劲散热的一些场效应管和3极管，所以呢它封装的都是非常的好，而且这些电容呢也很大，所以它不让你的接触。所以从现在的这个情况来看呢，直接去维修这个电源板呢，那么是不太划得来的。我们下面的所做的问题呢，就是要把这个型号啊把它抄下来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这时候这个的型号呢，实际上是在这个部位，叫做10011111068。好了，我们就在网上呢去找一下这个型号啊，看看这个型号呢有没有这个类似的这个板子啊可以购买。当当，好啦，这是我从这个eBay上面买来的一个旧的，花了100多美金呢。哇塞，买了一个旧的这个电路板。那么这个板子从目前看呢，哇，虽然有一点脏，因为它是使用过的，但是呢确实型号啊完全都一样。好了，我们就把它装上去啊，来测试一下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把这个电路板呢按照这个原样啊
那么一点一点的把它插回去。那么这些管脚啊还是非常的这个坚硬的，一个红的、黑的，所以呢取完了之后啊，就立刻把它们插回来。还有啊，最后2个啊，这儿呢有一个束缚带，把它取开。好了，这个时候呢还有一个地线，那么还有一个火线。好了，我们把这个火线呢插好，把地线呢也接回去。那么好了，哇塞，这样的话呢，这一个旧的板子啊，呀，这都是一些硅胶啊，都被我弄下来了。然后这个新的板子啊，就装上去了。我们这个时候啊，要确保呢，所有的这些开关呢，都接牢了。好极了，当当，全部都装回来了，看上去很完美。下面呢，就是我们见证奇迹的时刻了。好了，我们这时候啊，怀着激动的心情啊，启动。哟，看马达呀，现在已经转了，马达已经开始转了。那么一切呢都好了，但是我那个皮带啊没有上紧，所以我们现在呢赶快把它 stop。所以因为我这个皮带没有绷紧呢，所以说它这个马达呀只是在这打滑，打滑了之后呢，我说了，在这个边上呢有一个速度控制器，速度控制器跟不上的话呢，它还是会那个出错。所以呢，我现在呢就把这个皮带啊给它绷紧。这个时候啊，我把这个马达呢稍微啊在这儿调松了一下。那么这上面呢有4颗螺钉啊，有这4颗螺钉呢，把这个马达的这个基座呀调紧。那么这样的话呢，我把这个马达呀，看在这儿呢，向外呢进行拉伸。那么这时候呢，这个皮带啊就绷紧了。绷紧了以后呢，我再把这个皮带啊给它紧固。好，这个时候啊，我们可以看看这个马达，你看，这个时候这个皮带啊处于绷紧的状态，非常的棒。我们重新呢把这个电源打开。好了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机器啊，那么这个时候的速度呢还没有，我们这个时候呢要把这个速度啊慢慢的增加上来。好了，大家可以看看呢，这机器呢再增加一下速度。好了，我把这个镜头啊，那么可以看到调整到下面来。呀，非常的棒，跑步机啊就修好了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把它呢停下来。好的，我们这个跑步机的这个视频呢，大家可以看看，那么就在这儿就这么修好了。所以这么一个跑步机呢，现在啊物价都飞涨。其实一个跑步机坏了以后呢，是很多的麻烦的事儿，因为这个东西又重又沉，再从地下室得把它搬出来，然后呢还得要去买新的，给它搬到地下室。那么这个时候你看，我只是找到问题，花了100多块钱，那么就换了一个电路板呢，那么这个跑步机啊又可以重新的工作，那么既环保呢又省力。好的，那么这就是今天的 DIY 的视频。如果你们家也有跑步机啊，如果经常的使用，像我们的加拿大人呢，在这个寒冷的冬天里面经常在家里面跑步，那么跑步机呢出现了故障是很正常的。如果出现了故障以后呢，也可以尝试按照我上面的方法呢，对这个跑步机啊进行维修。好了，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